麻豆这个立委的补选，如果最后赖清德要扯到这个麻豆文旦这个柚子，我觉得可能他会重伤，因为这个选区里面最大的水果就是文旦，就是柚子，主要的农产品，主要农产品。那我干嘛说这个谢龙介拼命的在帮麻豆地区卖文旦，那你赖清德跟郭国文最后出来再酸这个谢龙介，我就恐怕又要重蹈去年韩国瑜选市长的这个很大的一个禁忌啊，因为我觉得去年九合一大选到现在，我们自己在南部的民意代表的感受，就是我们觉得南部的人有一点觉醒，像刚才玉明讲的这样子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对于台南到高雄，民进党这前已经超过20年，执政20年是什么概念？等于你有2、3位市长都已经连任了2次的这个概念，然后说挖地3尺都是绿色的。那我觉得在去年我们在地方的观察是，韩国瑜用最真的语言、最热情的态度，大家喜欢他、欣赏他，好，让你做做看。重点不是他当选，重点是韩国瑜当选之后，他这3个月所做的事，让南部的台湾人民觉得说啊，这个公斤呢？其实不是假的，我觉得我长期在南部住，我觉得南部人的理性啊，他是不讲理论的，他讲实际，我的感受，务实，我最务实了嘛。比如说我世世代代在这边起沙巴鱼，我是雪甲人，其实刚好少廷的爸爸妈妈一个是麻豆人，一个是雪甲人，今天现在没分担嘞，有牛蛋，有牛蛋，又有丝木鱼，你去查就知道，这个对维基百科都有。我父亲是雪甲人，为什么有这个啊？爸爸妈妈嘛，因为爸爸以前是高雄市议员，所以是你自己写就对了。不是，他们写的哈。我父亲是雪甲宅港人，我妈妈是麻豆披头人啊。那因为小时候在麻豆住比较久，所以我们都认我们是麻豆人。那雪甲这个地方哦，它那个地啊是耍得不喝净产呐，大佬。所以那边为什么养殖渔业很丰盛，然后又在沿海了哈？那雪甲的丝木鱼其实历史很悠久了，但是因为丝木鱼这种鱼，我相信连北部的人都很少在吃，所以说它销路不好。但是它有它特殊的一个风味，有特殊丝木鱼网好吃。你如果没有鱼刺的话，沙巴鱼是足好食的。那不稀奇，虽然人家喜欢吃沙巴鱼豆嘛，那个豆就是没有鱼刺的哈。所以我觉得丝木鱼是台湾南部非常特殊也重要的一个经济养殖鱼种。但是长期不好卖，那我记得马政府在执政的时候，那时候有这个弃作事情发生，我现在还印象很深刻。那时候民进党的这宰鸭洞也弟弟公，这个叫做政治红单呐、啊。现在还现在一样，现在在讲，可是他是得了便宜还卖乖耶，你拿了政治红单，选票都是你的，你还把国民党跟大陆骂成一堆，说公，但这摆南部人无讲啊，南部人觉醒，什么叫觉醒？我每天戆戆啊，回你民进党，结果票回给你，我的钞票都不见了。我给你的选票，结果我没有钞票，为什么？我的鱼卖不掉，我的农产品卖不掉。我记得去年啊，去年油啊，麻豆油啊，在大丰收的时候啊，很多是倒在路边的，我现在有照片为证嘛。所以我觉得说，我们在南部的民意代表倒是觉得哈，从韩国瑜的崛起到他做了实事，其实让南部人为什么票甘愿再回来盖给做实事的人。所以我是干嘛讲吼，偌清德也好啦吼，还是民进党家什么郑文灿什么2把手、7把手，他们要先去研究韩国瑜现象是什么。韩国瑜现象就是他是一个做真的事情，而且非常接地气。那民进党现在以这一次补选来讲，他还是用孔中牌在对付经济牌啊，我觉得跟九合应该是相去不会太远，那应该是我觉得最后还是要抢救三重的郑世伟啊。但是我昨天我听说哈，昨天这个赖清德到三重去陪那个于天，昨天去陪他扫街，车队扫街，但是我听说哈，路边没什么人出来。我觉得似乎这个赖清德在北部，所以你同意伟汉，如果这一次的补选结果台南掉的话，赖清德政治生命画上逗号，不是句号，你刚才说逗号，不是句号，因为我不敢讲是逗号还是句号。因为郭国文他是本区嘛，郭国文不只是黄伟哲的本区，他还是这个赖清德台南重要的一区啊，最绿的一区，都输掉的话，
赖清德当然我同意伟汉的讲法，但是我觉得郑世伟在三重，其他这个仗比那个谢龙健还难打，因为毕竟三重这个地方哦还是更绿一点。你都没有看到昨天韩冰去夜市所发生的状况。对，那你有没有好好保护韩冰啊？根本没机会保护他，很多人在保护他。我本来想说跟他聊两句的，结果根本没机会靠近他。昨天那个人山人海太夸张了。是啊，我这个我不讲，因为不是主题。但是我只讲一点，我昨天在现场碰到一个民众，我说你都会来呆男，还是谢龙介选区的。哇，你看追星追到台北来，追到三重来，真的太厉害。昨天那个场面哈，真的是林志玲来的未必有这个场面。那我要讲啊，那个谢龙介卖文旦这个事情，经纪人大家会记存在。别这样，那个像龙介哥卖文旦这个，我一定要讲一下，因为前天我刚好去有台哈绿营的这个节目上节目，然后呢，他给我那个题目说，这个谢龙介啊，怎么碰轰啊，大碰轰，这个什么麻豆啊，一年啊才产量300,000斤啊，结果呢，他要卖50个货柜140万斤。我看到那题目，想说，哎，啊，龙介哥那已经好呆了，啊，怎么卖的比他产的还多，怎么可能？结果我赶快打电话给龙介哥，龙介哥传了一堆资料给我。他说啊，这个还是赖清德自己讲的，麻豆啊，一年呢、啊、产多少？产22,000公吨，这是去年的数字，22,000公吨大概等于台斤3500万斤，他卖10个货柜140万斤，占几趴？2%。就算他说如果卖得好，再加码50个货柜，100个货柜，他把3000万看成30。对，差价在，而且这个数字谁给的？是前农委会副主委，民进党的。对，当时他也在现场。我说这个数字你怎么对得上来啊？然后他说啊，没有，那我讲的是内销，内销。那现在我讲的是产量，他那个农介哥卖的柚子怎么会只限于这个内销的产量嘛？对不对？这明明是外销的订单啊。对啊，没有错。所以你看，根本就混淆视听。坦白讲，前天我在问农介哥的时候，价格还没出来，他说因为跟盘商有默契哈，先不公布。后来我下节目之后，农介哥就马上传那个价格单给我了，就是这里讲的42块到52块。当时签的时候是说盘口价加10%，我问了那个幼农，他说盘口价加10%基本上是没料了啊，当然是说赚多少赚多赚少，希望是越高越好。所以现在价格出来42到52，事实上我看起来哦，我看也没有什么幼农出来抗议什么，应该是还算合理的价格啦。刚刚农业立委江启臣已经说了，如果价格不合理的话，农民根本就不会签这个订单。而且你只要用一个很基本的政治常识来判断，假设谢龙介这一次出卖了农民的利益，卖得很不好，或者说下一次不再卖，下一次立委补选是什么时候？不是补选，正式选举是大选，是1月份啊。假设他这一次真的卖不好，或者说他承诺没有做到，他怎么去连任立委嘛？所以我说真的，再加上我对龙介哥的认识哈，他也不是这一次才开始卖，当然这次卖的更有声有色了。所以说这完全是不可能的嘛。那所以绿营要用这些去干哇哦，没有效，没有效果。那再来就是说，这个赖清德哈，这靠比哈撸来撸当啊，哦，就是变成是什么样？投给现在投给国民党的候选人，比如谢龙介，就变成什么？会变成西藏啦，哈，第二个香港，对，等等。我补充一句哈，因为我刚刚有特别讲，为什么我会这样说？大家看那个画面，刚刚导播在放。赖清德从头到尾，他去辅选都是自己拿麦克风。嗯，郭国文是被甩在后面，他跑得比郭国文还快。但事实上，他的支持度跟他的民调比郭国文高，这个毋庸置疑。但问题来了，我刚刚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观众朋友，这一次的台南二选区是因为黄伟哲当上市长才要补选，那黄伟哲当市长是赖清德全力支持，所以陈亭妃的郑国会跟这个郭国文还赖清德的新潮流不合，这是这一次的重点。但是为什么是郭国文选这一区？是赖清德钦点，他自己把自己人硬塞进来的。那如果选不赢，你就要负责了。重点在这里，所以就我刚刚在讲，为什么韩国瑜大家讲说他要不要去新北正式为最后一天等等，那不是我要完全负责的地方。可是这一区是赖清德要完全负责。那我刚刚所讲也讲得很清楚了，不是说这一次输了以后赖清德他就不会出现在大家面前，他还是会。可是从此他就是属于只能依附在别人，比如说小英找我搭，那我去跟他搭，问他已经没有喊牌权，他就会变成是次等的民进党的政治明星，或是不是明星的，只是一个政治人物。所以这一场为什么赖清德他会变成这样？那我补一个哈，就是上次刚刚这个启臣哥在讲这个，我那时候正好在跑这个新闻。因为我很喜欢吃两元柿子，对，两元柿子。那我跟大家讲哈，为什么这事情会被？因为一样嘛，讲那个谢龙介的文旦25块30块，跟这个事情其实一模一样，所以我说没有进步。
已经过了这样快十年，没有进步。民进党给的这个阅历当中，照片就错了。因为这个叫田氏啊，这是已经自然脱色的哈。我很喜欢吃那个启程哥的那个区的田氏，我同学在那边种嘛。这个叫田氏啊，肌肉啦，或者是这个花玉所跟富有，这三个是很甜的。它在树上会直接脱色，可以熟了就能吃了，很贵啊，一颗一两百块啊。但是呢，对 ，Anki 是要脱色，红柿是红，有没有两块的？好，刚刚讲有没有两块的？好，一斤两，有，真的有。那个叫做什么？这叫做水氏牛心氏，这不能吃啊。黑柴就来堆肥，或是根本不要柴。那你今天你就照片都弄，连照片都弄错，农民当然发飙。哎，我这几条是，别再别再几条，几百块、几百五十块，你搞到讲两块一斤。所以一样的道理，文旦也是，就明明谢龙介他卖出去的，他说是一个一个产销公司的一个妈妈，好像他希望富起家里家，跑来找他。昨天我遇到他，讲到哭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明明42、46、52，你硬要讲25块也不是谢龙介讲的哦。25块是郭国文跟赖清德讲的，一样用这种哎厉害东西安诺，用这种方式去指责别人，没有进步，还是用同样的方法。我们今天快乐农村，赖老师要分享啊。没有，我觉得赖清德打这个是很笨的，因为选举期间呢，如果对于他所这个卖的农民有剥削，或者让他亏钱，这些人一定会跳出来的，而且是很好被利用操作的。那怎么可能谢龙介会犯这个错误？不可能的事情。跑出来，然后没有一个农民跑出来，而且呢，都已经顺利的开始在签单了，开始在出货了，所以等于是说被把东西卖掉的那些农民，其实他们是开心的，他们是快乐的，可是他们是低调的，因为他们觉得这样子卖是很好的。那所以你赖清德才打这个，然后去打这个价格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真的是一个很笨招。那已经笨成这个样子了以后，又去打这个雪甲的这个虱目鱼。